能够为我们棒球界做什么事情啊，就一句话，你们需要我什么帮忙我就怎么帮忙。在职棒大联盟尾牙上，总统当选人赖清德承诺尽全力帮忙，上任后政策推动上可能跨党派意见都会采纳。我们不仅仅行政院院长要推出好的人才，各部会也是一样，不完全都是民进党。先前才说阻隔要跨党，蓝营就开炮要就党对党来讲。我所知道，现在赖清德好像已经拉到两个民众党的要入他的个，说要找没有民进党籍的对民进党友善的这些人，那这个就是拉夫式的。当初陈水扁就找了唐飞，唐飞呢没有经过国民党同意。毕竟这样一来，难保不被说是私下拉拢，但党对党形式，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帮解释，并非赖清德意思。民主联盟啊，没有那个，没有那个，就是有全部结合在一起嘛。台湾此时此刻绝对没有那个环境。赖总统的说法就是说，他希望当然用人为才嘛。社会各界对于新的政府组成呢，都有许多的期待。我相信未来的赖总统呢，一定会有最好的安排。最好的安排就等赖清德先排。TVBS 全球中央配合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